爆炸的时候起火很夸张一下啦，然后屋顶也是有跟着震动跟摇啊。欢迎来到亚视1分钟，我是以静。马来西亚雪兰莪舒邦在野布特拉高原一间国有油站，今早天然气管道泄漏，引发冲天大火，火舌窜数百公尺高，就连距离事发地点超过20公里的民众也能清晰看见熊熊大火。火场附近居民向亚视新闻表示，事发当下听到数声爆炸声响，民众吓得拔腿逃命。那一瞬间只想着快点逃离那个地方了，然后我只来得及把电话拿走，我就跑了。由于火场靠近民宅区域，消防员紧急疏散周边居民，但大火已蔓延至附近多栋房屋，导致至少7人受伤。根据初步报告，火灾涉及约500公尺长天然气管道泄漏。国油方面目前已紧急关闭管道阀门，但大火仍在持续燃烧。